他不只是把这2篇呢讲完了，这全本书都讲完了。所以我们再复习一下好了啊。其实认识、经历、长大、成熟，我们都在这个过程当中。这个范正念讲的说，第一处讲的是我们是器皿。创世纪1章26节那里说，我们是怎么样呢？我们要按照我们的形象，照着我们的样式造人。所以我们这个人造我们就是一个器皿，这个器皿是要装神的生命，要来彰显他，把它活出来，要活在我们中间，才能够彰显他。所以呢，我们这个人离开了神，就是虚空。所以陈老师说，虚空，虚空，凡事都是虚空。人离开了神，就是空。为什么呢？我们是器皿，我们器皿要装什么？神。装什么？神。好，我们跟香香副队讲一下，我们要装什么？要装神啊，要怎么装呢？这第4篇、第5篇就告诉我们怎么去装这个神。第一个告诉我们是什么？是要靠着接知的生命。第二个呢，要靠的是调和的生活。第一个是生命，第二个是什么？生活。我们要抓到这2个重点。在生命上面我们知道我们是一个接知的生活。接知的生命。生命要长大，我们是一个接知的生命，不是一个替换的生命。接知的生命是我们接在这个神圣的生命上，但是呢，我们人的生命消失了没有？没有，仍然存在。那存在的话，这2个生命就问你了，那是活谁啊？感谢赞美主，这2个生命的重点是要活神，活基督。那怎么活基督啊？因为这2个生命，哪一个是刚强的生命？哪一个是弱的生命？是人的生命。所以说呢，刚强的生命要征服软弱的生命，所以我们要做一个顺服的人，容不容易啊？不容易。那我们姊妹她这个例子讲得很好，说姊妹是一个软弱的器皿，嫁给了丈夫这个刚强的器皿。嫁的那一天，姊妹都蒙着头，是不是？我们的这个弟兄征服了姊妹，同不同意？圣经的小豆都快听不见了，好像没有人同意了，很难同意了。这位姊妹说了实话，但是呢，这就是让我们知道要做一个顺服的人。那真的是不容易顺服，真的我也不勉强。那个在婚前的时候，弟兄是常常找姊妹交通然后呢讨论。婚后呢，弟兄只告诉姊妹结论。婚前是讨论，婚后就没有这些程序了。婚后就是告诉一个姊妹结论是什么，所以当然是难顺服的。但是呢，圣经告诉我们，这个那个男人是什么？女人的头。但是呢，基督是我们个人的头，我们要让基督来做头。同样的，我们听一遍信息后，我们也在操练刚才弟兄所讲的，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等到聚会完了以后呢，
就说啊，主啊，还是我做头，那让这个基督蒙头了，这就是我们的难处。所以我们要让基督做头，要让基督做头，我们就一直要连于基督，是连于基督，在这个基督真这个什么啊，这个真葡萄树的那个枝浆当中，得着他生命的分赐，我们才能够长大，才能让基督做头。所以第二个呢，就是调和的生活。调和是摸着我们的是什么呢？是摸着我们的生活。在调和里面哈，约翰这个14章10节说，还有不多的时候，世人不再看见我，你们却看见我，因为我活着，你们也要活着。阿们，我活着，你们也要活着。这就含示了神人的调和的生活。这调和的生活是虽然这个调和的生活是另外一个跟另外一者的一个什么一个结合，但是呢，这两者的成分都能够很清楚的分别出来。所以这个活基督，基督徒的生活就是活基督。那我们的生命有没有长大，就看我们有没有活基督。那我们知道了，我们商人活着就是为了什么？金钱。我们这个政客活着就是为了什么？为了权力。对，学生活着就是为了分数。那很多的弟兄姊妹，我们这边很多的弟兄姊妹也有去参加壮年班。壮年班就是操练什么？活基督，过一个神人的生活。大家还记得那操练4表吗？那个4表就是我们活基督的记录。那弟兄姊妹，我们有没有活基督的记录了？我们要把基督活出来，我们要活在基督的生活中。有没有记录啊？有。好，哪些记录？哪些是我们活基督的记录？啊？阿妹，祷告，还没有？诚心。阿妹，诚心。还没有？唱诗歌，阿妹。读经，阿妹。传福音。传福音，阿妹。家聚会。家聚会，阿妹。哇，还没有？箴言，阿妹。感谢主啊，这都是我们的生活，所以祷告是我们的生活。这是不是调和？是。我们在他的祷告中祷告。我们祷告是吸取神与他是一，在我们的祷告中把他的旨意祷告出来。那我们的箴言呢？把自己说出来，把自己做出来，把神阿妹，把神基督说出来。我们是为神说话，说出神，把神说到人里面。我们也在他的哭泣中哭泣。我们有时候摸到这个纸面，有时候在箴言的时候，一边箴言一边哭泣，真的是摸着。是倒是摸到哭泣，还是摸着神啊？当摸着那个神的时候，那真的非常的，真的是满了生命的供应。但是姊妹，我建议姊妹你不要常常哭泣，常常哭泣呢，可能是就是自己在哭泣。你们看耶利米哀歌里面，是不是啊？他是为谁是哭泣啊？他是为神哭泣。他在哭泣中把神的心意表达出来。神爱以色列人，为以色列人背道来哭泣，用爱来把他们寻回。这是不是神人的调和啊？所以就是神与人调和的生活。那调和的生活要借着什么？另外呢，我们活基督就是要爱基督。爱基督，刚才弟兄已经交通的非常清楚了。
那另外呢，我们就要活在那调和的灵里。调和的灵里，就是调和的灵里，来这第几页？大家看一下。心思至于灵，乃是生命。因为罗马书8章6节那里说，因为心思至于肉体就是死，心思至于灵乃是生命平安。所以林弟兄说，所有的得胜好像在什么？不知不觉中得胜，因为那是那个圣灵在我们中间来运行。所以我们必须操练我们的灵，将我们的心思置于灵。首先的亚当成了活的魂，幕后的亚当是圣灵的灵。所以我们第一个反应是谁呀？是那是心思置于什么？第一个反应是首先的亚当，那是活的魂。那是在我们的心思在肉体里，那乃是死。所以我们要怎么样？要转得快，要转到，要等候，停下自己，操练灵，将心思置于灵，让幕后的亚当成为次生命的灵。我们在照着灵而行，就能够得着那生命。那另外呢，心思至于灵，乃是生命。对，这个心思至于灵，乃是住在基督里。约翰福音15章5节，我是葡萄树，你们是枝子，住在我里面，我也住在他里面，这人就多结果子。好，我们看一下哈，那个最后39页，心思至于灵。就是住在，一起念一下吧，念对念教。心思至于灵，乃是住在基督里。对，当我们住在基督里，结果乃是结果子。我们如果不结果子，我们的住就是假的。能住就能长，能长就能结果子。所以我们的问题是不是大会调？是不是大会调住的住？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住的大会调就是要竖板穿杠。我们需要我们的什么？我们需要属灵的同伴。我们超越灵，我们还要属灵的同伴。最近我们知道这个阿里山的这个檜木倒下来。但是各位知不知道，世界这个树最长寿的树是什么树？啊？那个阿里山的神木已经活了1000年了。1000年，1000多少？1000多年嘛，对。但是呢，你知道世界上活得最长的树木是什么？是红杉。红杉木，它活了，它至少它有的活到3000年，甚至可以活到5000年。为什么呢？大家猜看为什么？因为这些红杉，那红杉呢，大概在美洲啦，就是甚至10几20元才能围得住，它可以长到100公尺高。它为什么能够活那么久呢？哎，很好。哇，真是有智慧，所以你眼睛看出闪烁出智慧的光芒。因为它有根，这是第一个答案。第二个呢，根很深。第二个答案是什么？群聚。哦，非常有智慧的姊妹。它群聚，它的根就纠缠在一起，连接在一起。所以互相的保护，一起的成长，所以历经了3000甚至5000年的风霜雪雨，它都不倒。所以弟兄姊妹，我们需不需要同伴？需要。跟隔壁说，我需要你。在世界上是只有你，有你就没有我。在主里面。有我
是我们的把握。感谢赞美主，我们都要活在基督里。我们生命的长大不是靠着教导，乃是借着生命的供应。生命的供应，我们首先就有一个节制的生命，一个调和的生活。我们能够爱主、侍奉主，然后呢，我们要将我们的心思置于灵，就能够结果子，而且让我们的果子长存。